史努比的粉丝们看过来哦！史努比快乐上学区特展将于明天在高雄博尔艺术特区举办全台首展，展区以不同课程规划主题，让你成为史努比的同学一起上课学习。小编带你抢先直击，快来看看有哪些好玩的亮点吧！美国漫画家查尔斯·舒尔兹在1950年创造花生漫画，而今年已经66岁的史努比首次以潜水造型在特展中的美术区现身，这也是全球第一次由台湾人绘画设计的 3D 潜水史努比，堪称是台湾之光啊！这区运用电脑多媒体将绘画上色的图像透过设备扫描后投射在互动场景萤幕上，你就可以化身海底动物与带着潜水面镜的史努比还有他的朋友们一起潜水，进入缤纷可爱的海底乐园探险。史努比是一只爱做白日梦的狗，透过他的幻想，地理区会以超大积木装置呈现全球的著名地标，而史努比也会扮演导游的角色，带着粉丝环游世界。你可以看到台北101、巴黎铁塔、美国白宫、俄罗斯克里姆林宫，还有埃及的人面狮身像。体育区设有棒球投打对决，查理布朗当投手，花生漫画的主角们和史努比担任守备，你可以拿着球棒担任打击手，哇，是全垒打哎！快来和史努比一起变身热血运动员吧！动新闻高雄报道。